们现在讲这个经题啊，《大方广佛华严经》，讲这个华字十义，我们讲过了，言字十义再重复一下啊。言呢，第六种是言的十义啊。跟上头十华一样的，以上头十华之因，庄严佛的果德，上头的华字的实义，因为法界本身就含住性德，因为法身本具的本质明显了，光净了，那你所有的一一的行，就是一一的动作，悟得法性离体了，你任何一个动作都跟法界相同的，能和四合众生即知，让经能四悦，四悦嘛就是适应喜悦，因为你有行必定刚果，行是因，起的是正觉的智慧，能引发你的佛果，端正的行为有端正的含义了，他呢行与愿，愿就是你的希望，所要达到的目的，心愿都圆满了，你的希望啊，你所想象的都能达到圆满了，圆满无缺了。那么第七种无眼，无眼纯净，纯净，一一横满都是圆满成就三昧，回到法性的本体。所以你以前的所行的因，六度妄恨嘛，那么人的一生一生一生的，那你所行的不了妄恨了，无量亿恨，那都能成就正定正受。第八种有巧习巧成的因，说你修所修的德业，行道由德于心，那么善巧成就，善巧成就。第九种的分福义，分福义啊，就是使你的众德所成就的众德，流芳万世，要这个从国家来说嘛，流遍十方了。像我们这个卢舍诺夫法界山，不止咱们所见到的南阎浮提了，极乐世界、琉璃光世界乃至世界上的咱们所知道的名义很少很少。你拜万佛忏，那就万佛个果度，每一个佛都有个三千大千世界的果度，那一万个三千大千世界，十万佛就十万个三千大千世界，这样的流芳意芬芳的芬福，就是在任何地处、任何处、任何地方、任何时间，流远。然后第十个呢，开福意。华嘛，华是因嘛，华都有开福意，大家看着种种的花开的繁复繁荣，无量的因成就果德了，开始你的觉悟，成就究竟觉了的时候，那这个拿草木花来形容着，还有我们金玉的装饰呢，
那珠宝的装饰呢，嗯，那就是诸佛的神通妙用，嗯，这是缘了，这都是因啊，用这个因，嗯，缘佛的佛果德，用十华之因同缘一佛，缘不同，也有十亿，也含着有十亿。用阴阳果以成人，那用你修过去的无量劫所修的因，成就现在是佛果了。因花缘佛的果德，因为因才得果，没有因果得不成。现在我们文法就是华因。等你成就你自身的佛的时候，嗯，那就叫得果。成了果了，果又回来，你的果德有庄严因。这个怎么理解呢？像那佛的成了佛之后，又来利益众生。那他就妙容无方了，观自在菩萨过去是正法明如来，所以以果言因的时候显这个果更殊胜，因更圆满，使这一切的因都能够恢复你的原来的本具的德性，都是无忌的。我们经常说话，在北京这样这里看你这个德性吧，这本来是一般的留言了，看你的德性，要说你这个人呢，你做得很不好，你看看你这个德性，这个不同了，看看你的德性，这个德性是无量一劫的行的因，德性当然就很圆满了。本来是法言人的，现在是以人言法，就是佛成了佛果之后所说的归来能够持众生的性体，这叫以果言因而起用，起的妙用，言法说佛是旷劫修身，现在他所说的法，都是显体的，显一切众生的性体的，使一切众生都达到究竟圆满，以法言人，以法言用呢？令其周满，用不得体的用，不周遍，或者用之不当，用之不恰，那对众生得不到实际的利益，就是不周遍，以用言体。直到我们原来的所居住的跟毗卢遮那佛无二无别的性体，同的，现在我们是没有成就，没有成就学佛，若我们现在所说的因花将来缘母的果德，直到我们本来本具的果德与毗卢遮那无二无别的，相呢？咱们的相是业报。你过去什么业，现在你受的报，报身就是生。但是这是具体相状，具体相状呢，就是。以体来言相的时候，
那就是微妙之相了，不可思议了。说细体无尽周遍过，相也周遍匆匆，相跟体一样的。相焉体，体焉相。体焉相的时候，相即是体。完了，一二一相又显体。那咱们显体显不出来啊，咱的法性本体显不出来。咱们现在就随咱们业报所显现的，就是业报什么？你显现的生老病死苦，不能就是产生的妙用，也不能深入的体的深玄，如果以相来言体了，就云以相言体的时候，这个无量庄严相，言体先体的周边妙用，体也无有相，显不出来体的不可思议，体的深妙圆融。第九种是一意言教，超于思想，超于言念，超于语言。由于能权之理，所权之体，所权的能权的难思，离言说相吗？能权的离语言，离思维，所权的难思的不可思议的发生本体。第十种以上种种的因言果，果又摄因，因摄果海，果摄因缘，互相的言摄。如禅非字，禅连智慧都泯绝了，直指明心，见性成佛，不言智，微言大定，微言大定，智慧非禅。懂得这个道理，就是以上的十种解释这个互相圆融，互相无奈。华严合起来，因和果，沿着果德，无量的因成就了研究果德。现在咱们都是因，就在用咱们现在这个因沿着果德产生十种波罗蜜，一种波罗蜜再回沿果德，这咱们是用因现在修因沿果。这是华严的佛，不是术法身佛，有功德相的佛，不是无功德相的佛。这是活佛，这才叫活佛，就是你本身就是佛，除了你相信的信自己是佛的信，完了现在你修因，用因来弃果，虽然不是三十二相八十宗号，也不是无量庄严相，但是善人的善相，讷人的讷相，
现在现的众生是人相的众生，不是畜生相的众生，不是三途的哪吒的众生。相由心转，相也由心生。但是也不能以相取人，这里头这个以上的十种的了解释名义，但是它互相圆融的，不可分割的。那大放广佛华严，这经字是通称的，华严经最后经字啊，凡是圣人言教，佛所备下之言，都叫经。经也含着十义，这是圆融的说，圆融的说无奈，跟其他经的解释呢，料有不同，含义不同。每部经最后那个经字是根据那部经而产生的经的含义，那在这个华严经的经含义呢，它用十种来表现，表现这个经所含义。一些涌泉，涌泉是形容它不断的长时奔流，源远流长。提到涌泉了，我想起我最初学法的孤山涌泉寺，涌泉寺这个涌泉寺的大殿底下是空的，地基，咱们要打地基垫大殿嘛，那大殿底下是空的，没有地基的，周边有些石头。为什么叫涌泉寺呢？那是一个大泉的泉水，而它住着有龙，有龙。当初修庙的时候，它是龙潭，创修的主寺，他自己在那儿算是住将，他跟龙商量，说你这个龙潭呐，借我修个寺庙，修个大殿好不好？龙说什么时候还？他说我们打五板的时候还给你。哎，那龙是护法，他知道啊。说打五板好呢，到你早上打五板，上早殿打五板的时候就给我了，没关系，借给你吧。我忍受一下子，借给他了。孤山是不打五板的，龙泉寺永远是四板，这跟别的寺庙不同。我说龙泉寺早晨打板，他自打了四下，不打五下了，永远还不到他了。到现在恐怕这个建庙到现在一两千年了，那个大殿的佛座底下，底下是空的，佛座底下殿的那个石座底的后头都有木门，有门的，是在明朝是吧？那个打板的师傅，他说我就不相信真有这回事吗？打五板就来取来了。他就梆梆梆靠了五下，一靠后头那大殿那个地下水就涌上来了。那跑着来找老方丈，老方丈端着一部华严经去了，华严经就把它放到水里一放，那个水就收服了。现在孤山还是不打五板，现在不信邪，不晓得打不打了，不知道了。龙王早有地方安排了，拿着华严经他就走了，
送花园去了，他不会守他那个龙宫去了。这说他的龙泉驿，说那个金啊，还像龙泉似的，就是意味无尽的。二者出生意，出生意，经能出生一切诸法，经就出生无量意，生成诸法。像华严经这个经字，就出生大方广佛华严，这都经里出生的。那这个大概学大家读诵华严念华就晓得华严经的含义了。三呢，显示经的注意，那就多了。华严经是圆满教，并没舍弃生老病死啊，也没有舍弃说没有苦集灭道啊。注意，凡所佛所说的教义，华严经里都记着。看你怎么样的理解了，一到华严了就是圆满的无缺的。圆满才能无缺无始终。你说这个圆圆圈你画个圈，你找个头，哪个是头啊，哪是尾啊，没有头尾的。无内外无始终，他所显示的义理相当的圆满丰富，但是一入了圆教说，圆人受法无法不圆，说你以前所受的阿含方等诸部消失渐顿，圆了都具足了，一切都具足。弟子他能辨别，不能越归，归生误解亦因此自性。他有神墨意，看见那木工画那个线没有，他得照他那个线做。现在为什么要修法堂，得有设计图啊，照着图纸施工啊，这都含着神墨意。就是说辨别邪正，言人受法无法不圆，把邪的正的偏的错的都把它圆融起来，都把它舍少了。以前没有的同学的说这重伤乃至于我自己心里坏思想了，不正的不合乎佛法要求的，对，邪知邪见，不正确的。但是一入圆法里头，圆法里都把它舍上了。菩萨度众生，圆教的菩萨度众生，没有简单的。说哪个众生我度，哪个众生我不度，这还叫菩萨吗？我度好的不度坏的，那好的还要你度吗？他的旨在就是度坏的，责任就度坏，要坏变好，也没有邪正，也没有好坏。说华严一通不是不明白，明白他是坏，要把他坏转成好，要把他一切众生都有佛性吗？要他每一个众生把他自己的性体发挥出来，正德。经呢一般的讲呢是贯穿意，贯穿意常意，这是我们在一般经上的讲，经的含义是贯穿，把这经的这全部经的意思贯穿起来，穿到一起，经里所说从头到尾所说的长短大小
都把它串到一起，贯穿意，一种奢侈意，奢侈意，能奢侈一切众生，就是咱们经相长归生悟解，印持自性，就奢受他，能回归他自己的本性，奢侈所化的众生，心的含义，长恒不变，无论何处何时对什么人，都如是，归生悟解，印知自性，都如是。就是经，经是哪个经呢？是双立人那个，不是烂脚丝那个，咱们那经字旁边变成双立人那个，是众生必经之路，众生所走的路线，众生要是发心成佛，必须得走这条路。是点，点是典故，问他，他的见闻觉知，投入的圆满、圆融、正确。清凉国师用十门来解释这个《大方广佛华严》，每一个字、其字，都用《大方广佛华严》来形容着。现在上边各以十义来解释的，收尽无余了，收尽无余了。喜欢料的，你可以捡着看，收拾收拾到一些；喜欢广的，你可以广看，广料随机，如是也随顺佛意。所以他做华严书抄也是随随，显示他重重无尽的自辩，这些话都是道慧禅师说的，道慧禅师评论华严书抄，这是把无尽的智慧辩证，你辩证，把法界最究竟的要旨、最重要的宗旨摄入一心，把一切一切诸法平等平等用心摄呀，心摄于诸法，诸法平等平等，学跟行跟正都不一样了。为什么不一样了呢？你不正相应不了，就契合不了，微正相应，等你正得了你才明白了，你正得之前你不明白，所以才叫佛华严，众佛众佛的因，就是咱们现在，咱们现在你每一举一举一动都在严庄严，用你的行为庄严佛果，你的心里起心动念，不等你有行为了，就是你起心的动念都跟因果相应的，用因花言佛的果德，如果你的精力有余，就是你智慧，智慧有余，你可以博览，博览就是佛说是三藏十部都可览，都要学，这里头具足五名菩萨，善财童子五十三参，
所说禅的三知识哪一类都有。哪一类都有，大家可以看。吴彦祖王杀人吴彦杀戒，什么说杀戒？波斯蜜女、妓女、阴戒，佛子的戒都是犯，这但是都是善知识，但是让你认识性体，不要在现象上去分别，那是圆融的。他的杀杀即无杀，他所杀的是度的，他度了。波须弥女，你跟他牵牵手，拉拉手，接接吻，都入了华严法界了。不要从现象上看。对，所以华严经无所不包。这个大家得有大智慧了，有大智慧啊！大方华广佛华严经的题，大方广佛华严经的一共39品，第一品叫四祖妙严品，第一。讲完经题了，就讲究经文了，讲第四祖妙严品。四呢，三色，过去、现在、未来，就是四见。四见有三四见，有气四见、众生气见、正觉四见。气四见就是我们化众生的处所。起手机孤独园呢，普光明殿呢，菩提场啊，这都化的处所，化众生的处所。众生世间呢，这是你所对的机，说法了哟。化度哪些人呢？当机众是哪些个？咱们俗话说，有缘千里来相会啊，无缘对面不相逢。相逢了也没有缘呢、你坐火车、坐轮船、坐飞机，算是有缘的吗？只是面缘而已了，面对面没有交谈，张三李四了，王五你都不知道谁是谁了，也不你能问这名字吗？只是面看面，看面而已，说话的意思。就是所度的众生了，简单说。说法度众生，就是众生的机，所化的机，就叫众生世间，或者叫有情世间、气世间、有情世间、正觉世间。谁来化呢？毗卢遮那是化主，正觉世间。毗卢遮那是主，文殊普贤。一切诸大菩萨，一切诸善知识，这是讲是四。这华严书钞啊，解释的非常清楚，就是四的非常清楚，有时候一个字一个解释。对我们这些个加倍很大，叫做末法众生了。无名烦恼，
居住的，居住的。所以在众生世间所化的记忆啊，非常的普遍。有的善知识度畜生，专度畜生。地藏菩萨专度地狱，并不是别的众生不度，他以地狱为主，最苦处去施教化。某一天有的大德严正祖师的话了，这偏激不是圆的。我们做介绍说了，畜生好度，人难度，印度畜生不度人，人的机心呢，度人非常难。我说这种是偏激，不可取。他能转生人吗？他业障自然就比那畜生要轻的多嘛。他也举例子了，他说你看那狗对主人非常的忠心，一马马他是舍身救主。畜生当中有很多这样的事情，那只是特殊了。马救主的有几个，人救人的比马多的多吧。但是度众生这两种都不对，无选择的，无分别的，有缘的就度，无缘的人也好狗也好畜生也好你度不了的，无缘难度。究竟谁度谁呀？是众生度菩萨。我怎么这样说呢？因为大家都读普贤横愿品吧，普贤菩萨横愿品教导我们，教授我们怎么样看待众生。一切众生是菩提根，用水啊，用灌溉啊，浇才能生出了菩提树的果，没有众生没有佛，没有不度众生而成佛的，没有。他这样的循环的叫，这个缘深缘浅缘近缘远很有区别的呀。咱举现前的例子吧，我们这三四百人，我有很多连话都没谈过的。有听课的居士，他听经他走了，我也不是他占三理四啊，我也不去问他的名字，他也没有来跟我谈话的呀。今儿你们这几百人都跟我谈个话吗？没有吧。缘里头很多不同的，这叫差别缘。现在在法堂里头，这叫同等缘，平等平等，大家听，咱们大家在一块都是学习。我比你们早活几年，早学习多几天，在这跟你做介绍。你们不是向我学的，你们学的是《大方广佛华严经》啊。我仅是代表作，这个缘是个缘。没问你到戏曲学院或者到哪个这个什么看戏看电影，电影院那里人很多吧，有缘呢，同义词看电影，那看电影有时候我灯关上谁看见谁了，一看见门出去了谁也不知道谁是谁，但是有缘呢。过去古人说同舟共济
五百年远，说同坐一个船渡河，就这么渡一下子，同坐一条船，对不对？五百年的姻缘，这是叫讲缘起性空。四者就是入世，就是入世。所以说，气世间、众生世间、正觉世间，这三世间，所以叫四。主呢，主宰意，咱们只能看到人的主宰。这个主就是君也，皇帝。现在有的国家还有，有的国家没有。佛及救国的国王，现在国家是人民制，议会制度，选举制，人民选举为主。佛跟那些个国王、诸王之有相，咱们见得到的，地神、水神、林神、山神，这是气世间主。天王、龙王、夜叉王，夜叉王是鬼王，在同时讲到这个主子这个字，四主的意思就是世间主。地藏经所有的你所那个经上所说的什么鬼神都是王，不然他就能到斗笠天上去，还不是一般的鬼王，一般鬼王到不到斗笠天。有权力的那个大鬼王是跟天作战的，人间也有人间互相作战嘛，天也如是。说是第四天他是正神，那些个不正的正神呢、邪神呢，那邪神的力量非常的大。人间要乱，天上先乱，先乱就是那个魔王，说这些大力鬼王要争夺他第四天的地位，也入世。六欲天之上没有了，这仅仅是四王天、斗笠天，夜魔天以上就没有了。斗帅天、化乐天、他化自在天，这六天的是下两天还有。有些个咱们说是八部鬼神座归四王天统理，还有一些野神呢，野神四王天统理不了的。三经鬼怪木肖说这些个鬼王，有的是另一个诸子另一类，说气世间的复杂得很，这个气世间复杂得很，都是他住处的住所跟人跟天住的不一样，他们有时住的空间都是空间，也有一是三，一是树木，一是神。这树有树神，三有三神，水有水，在环境一切都有神主宰的，没有无主的。找无主的东西没有。我说什么时候你都不要轻举乱步，乱动啊！你拿三人看这三人，这石头好，你捡一块，偷盗。那你不懂的呀，没学过佛经啊。三有三神呢，那是他的世界啊。四主很复杂的，这四主。所以你看咱们这文中就说呀，气世间都有主，没有无主物，没有无主之物。那呢咱们这个是正觉世间，
正则世间主是佛，但是这些个不论这些个神，这夜叉、龙叉、夜叉王、龙王、天王，啊，龙是一类，龙是一类，龙这一类很复杂。咱们主要知道就古哦，降雨的龙王，还有手杖龙，还有守库的龙，守库的财产的龙，还守塔的，守寺庙的，龙很多，不是都是龙住在水里的龙，那是一种，海里的龙王那是一种。龙有很多种，其他的鬼神呢也有很多种。现在咱们不知道的呀太多了，其他的星球不说，就咱们这个南瞻部洲，就咱们中国这个国界之内，咱们知道的不知道的也很多很多的。说现在这个地球还有空白地区吗？很多很多的。离成都是400多里路，华里，成都四百里，有批山，好像跟人家隔绝的似的。他们也不到日，他也不到世上来，世上也到不了他那儿去。突然间一个山洞打通了，现在不是净打山打通了，晓得那个地方还有这么 一片人，现在穿的还是明朝服装，这还是跟我们人的生活相等的。现在我们到那个，我到那个西藏，到成都，到四川边界上，四川边境以前只到康定了，康定都是少数民族了，康定翻过折多山，要翻多少批山，到那个山顶上粪体你都不能打，马的嘴巴都给它堵上，就翻那这十几分之内山顶上那么一段时间，不到一华里那段时间，你任何声音不都有，马的挂那个铃铛啊，就给它摘下来了，什么声音都没有。一有声音，冰雹立刻来，这一有声音，马上就下冰雹。那大自然的变化嘛，你把山一下，下到一两里路，那没有了，没关系。那上头它有鬼神世界，它有它的世界，你侵犯它了，它就要降，它对你不起了。你再过去到了成都，成都再过往西藏去，单有一个地区，那地区叫内武旗，那天有同学问我内武旗，听个音就行了，它这个土的地名，39个民族各个不同的，有的叫开化的，开化的没有几个，不到10个嘛。我到内武旗，我只是一两个民族，你不敢走，走了就把你整死了，他看你是野人，你看他是野人，究竟谁是野人吗？你搞不清楚的。那个地方辣椒，咱们说个辣椒吧，它野生的辣椒，它叫辣椒林树，咱们给汉人起的名字，那个整个的山林全是辣椒，树上结的辣椒这么长，辣椒非常的辣，特别的辣，树上结的，就没人管的，生的时候它生了，秋天的时候都落了，但是那个地区啊，那里头你进不得，因为这所能采摘的就是边上你摘几棵树，再往里头你不敢走，那就毒了，它落到地下来烂，烂完了它又生，生完了又烂，烂了，说自生自灭。像有些地区，西藏有的人也没有到过的那个森林，森林着火不是谁放的啊，它那个落的叶
天上下雨，或者雪翁的，它发酵，发酵它产生热能，它自然起火。烧完了，等它生长起来，比前面更茂密，烧散了，野火烧散了，它自然生火。这个地区咱们没法到过的，现在咱不到的地区，好多边境上人也没到过的。你现在有飞机在空中可以看吗？飞低点视察吗？生活习惯、土地，说风土人情啊，那没有人情，没有人找那人情啊。好多你不知道的，语言不通，看见是个人，咱们说他没一点人味儿，这样就不是人，不是人，他生长可是人，他有他的团体。像我说这个地区有主旨的，他有头头，他们就有头头的，这算好的了，这就开化了。没有，谁也管不了谁，谁也不跟管谁。有没有主呢？也有四间主，他那个主跟你这个主不一样的了。哪个有权，哪个暴，他体格好，他可统帅一些人，然后他这个统帅这些人又统帅些个人。三告皇帝远呢，说山中无老虎，猴子称霸王，这是真实事。那山中没有王，猴子确实称王。有很多猴子，猴子种类多得很。生物的种类咱们所研究的所学的还不知道。还不知道。这里它都有主，这叫四间主。说这个呀就非常的微妙。这叫世祖妙言嘛。那我们把它形容的以佛教来说，体和用。妙就是不可思议，你想不到的。人说哎，这是妙了，到此为止了，到妙字就为止了。怎么妙？有的能说出原因来，有的原因说不出来，说不出来就叫妙了。妙现在我们讲《黄经》，这四祖庙，就是这四祖，他的庙，什么因缘，什么果报？我们在华严学院的时候，知道我们同学互相开玩笑，二说你将来当个四祖吧，当个四祖，不是那个四，就当这个四祖，去当王去吧。四祖，这样一说到体和用，那微妙了。咱们这个现在这个体，咱们说的用，说离不开你这个肉体，咱们的用离不开肉体。咱们另外有一种用，思维四体相用，你可以经常正观照，或者在你学法相应的时候，入定的时候，你也产生一种用，那个是就妙。你也不可思议，你怎么出来的？有种妙用。这很难可思议了。谁做主谁都有权。现在咱们这地球上好多国家都在今年这个时间选总统，为什么想当总统？想做主啊。做了主有什么好处？我说了算呢。每人都争这个，这是众生的劣根性。就是那个劣根性，就是不好那一面，烦恼那一面，不是清净一面。
咱们现在大方广佛华严经所显的四浊不同了。等到了经文里头，你看多少个呀？四浊，寿命极长，统帅极久，有天人之福，没有天人之德的一本四浊，有他有福报，只能短暂一时的福报，过去消失了。咱们历代帝王啊。咱举例子说吧，大家都知道宣统皇帝啊，他没福吧，就短暂那么一时，他的罪受的不少，这也是四浊，四间浊，像在咱们在那经上讲的啊，铁轮、铜轮、人轮、金轮，那轮王就不同了，那也是四浊，这都是人间的四浊。四祖妙言，这个妙是回归到法上来理解的，这种要你深切的思维，很不容易能知道全。像我们现在都做人，都是人，咱不论哪个四祖，这个四祖不是不识时，就是四间主。不是美国的总统也好，那福报只是四年，福报再大点顶多八年吧。八年之外都回到平民了，平民还是一样的，是选举制度、君主制度。君主制度现在好多国家都消灭了，这叫乱世。乱世，佛经叫乱世，乱世就是没主了，谁说了都算，那就乱了。还说乱了套了，没有主子，没得纪律，六十人口没侄子没助力，那就是去杀人放火也没人管，乱了。有的现在小国就是不是没人管，管不了，管不了。咱举个例子说吧，说毒品，我脑筋在这上也用了很多，这是业障。每个国家都禁止戒指毒品，每个国家都禁止毒品，在每个国家毒品都泛滥，怎么来的呢？现在运毒品的用飞机运，用兵舰运，国家法律上明明制止，天天逮禁毒啊，抓呀，抓的是小店，大的你抓不了。假使大家谁也不吃，谁也不吸毒，他卖给谁去嘛？他卖不脱了，他这件物品自然就消失了嘛。那有人买啊，他在贩呢，是越禁价格越高，来之不易。吸毒的都吸的倾家荡产，为什么国家都有那么多吸毒的？为什么不从这上戒呢？你不吸它不就没有了吗？它就不贩卖了吗？说这个货大家都不买，他还去做这个生意吗？那越禁止它越泛滥，是他买的人就价钱越高啊，来之不易啊，价钱就高。还有一个吸毒明明是毒害，为什么他还要吸？问题在这儿，吸的人想尽一切办法筹钱去买那个吸，什么意思啊？我在美国，在纽约，听说一个学校小孩啊，小学啊，没有13岁的孩子，10岁、17、18、9岁，就这么大的孩子，他一班全吸毒，一个班整个全吸毒，怎么来的呀？这才也是不可思议。
那毒贩子想尽一切办法，他给那小孩一点点，那小孩那他不懂的事，他常好奇呀、啊，尝一尝，吸一吸吧，哎，有了瘾了。最初毒贩子给他白洗，不要钱的，反正你有了瘾了，要钱了。那小孩哪来钱？那家里大人不给，不会要钱，要这要多了干啥？他偷啊，啊，养成偷过，偷到习惯了。那么没有钱了，找那有钱同学，你劝他，啊，东拉拢西拉拢，这一般呢，小孩都吸毒。那家长发现了，有的家长发不现，早晚父母都上班呢，后来一发现了，哎，检举一告发，到了学校调查，这一般都吸，所有他们同学都吸，是谁的过错呀？是这国家法律的过错呀？所以限制这么严，总会有这个事儿。那这一般的学生就整个封闭了，就禁毒，都好多事情等发作了才去，说事先没有防范的办法。对，说这个世间主的意思包含着很多很多，世间主应当都是好的了，有恶的有善的，也是两条道。天上夜叉，咱们这夜叉是鬼王吗？是磨难的魔王，魔王波旬就专跟弟子天作对的，但是他又怎么能当到魔王呢？就是天有天人之福，没有天人之德。我们看我们佛教的三宝弟子很讷很讷的，那他死了他有福的，他也念经了，他也送了很多福的，他也帮助别人呢，这是那个，像咱们看到黑帮了，或者是哪道，那都是哪道鬼神来的，他有福吗？但是不做好事儿，他有好事没有？有啊，没好事他怎么有福吗？那些人还是，还见义勇为啊，他把生命看的。拿着人是他们说叫着提着脑壳爽，就是拿着生命不当一回事儿。他不违逆法律。他那个不是看破生死，咱们是看破生死，他不是。但是他为了所谓的要互相的干什么，巩固那个讷业集团，他是舍生命去巩固去。为什么？他世间就两条道，两条道，这个里头就含着不可思议了，都妙啊！咱们也在好处想妙，在这个低处想妙，你说妙不妙啊？我刚才说的，没有一个国家的知识分子或者是主政的或者他那议会，都知道打仗是不好的，但是都去制造战争，战争是人制造的。拼命的制造杀人武器，谁都知道杀人武器啊！全世界军费占的最高的，如果把军费变成人民生活费，这个世界还有穷人吗？把他们国家的军费预算，美国到上千亿了，上千亿美金呢，那是小国家。你要发展武器有什么用？你打不赢人家，他也要发展呢。发展武器，莫名其妙，那也叫妙。咱们经常说话是莫名其妙，那个妙可不妙了，不妙了。咱们现在讲这个妙，讲真妙，那是假妙。假妙里说没佛没，或者有些鬼神吧。哎，那不是真的啊！拜他有福报没有？有啊，那就是那哪吒的福，那哪吒的福报。咱们这是讲妙是什么？妙到什么处呢？妙到你自己本来具足的，你不能运用了。
这庙咱们每人都知道，咱们自己跟佛无二无别的居住佛像，但是现在这不妙了。但是众生造业的心理，做坏事的心理，你不做坏事的人，你做好的人，但是做坏的人，他为什么那样想啊？这里头也很微妙啊。你看那个，如果看电视或者看部小说，那坏人他所走的路，他一直向那个发展，没完没了的。为什么？业啊！他们经常说，业不由己，自己好像被那个业所迷惑，你醒悟不了。自己还因为很对的嘞，哪个造业众生不因为他很对的？他要不因为对的，他改了，他还去造去吗？这就是个妙，这个妙是说不完的呀，怎么说说不清楚，这就是妙。咱们现在把它说成的法门的体业相用啊，深广难思，怎么说也说不出来，想也想不到，思也思不到，大家在这儿讨论也讨论不出来个问题，解决不了，那这就叫妙了。把它推开吧，妙啊妙啊妙，妙完怎么了？不可思议啊！不要可思议，不可思议，不要去想了，不要去想了，不是这样的吗？言思妙言，言字也不可思议。我们现在说这地神、水神、鬼神、天王、龙王、夜叉王都是。他也很有势力，生活条件也很好的，每一个都有生活条件的，都得记住生活条件。咱们说这，那个四王天呐、斗笠天的天主，每个天主，他有他的，他有他的言辞。这言辞的含义也特别多，咱们比丘、比丘尼、优婆塞、优婆夷四宗弟子，咱们佛法是很庄严的吧？就咱们这个服装，佛在世时候，除了头发剃了之外，穿的服装颜色料有不同，跟印。那比丘比丘尼跟印度老百姓穿的是一样的，印度老百姓也是那穿的。那现在中国的和尚、中国的比丘尼、比丘穿的跟明朝的时候服装，现在我们穿都是明朝的服装，一样的，这圆领这个衣服，反正服装，表示它不同，不同。这也是言呢，咱因为咱们这个在咱们佛教讲庄严，说庙堂是庄严的，哪个庙哪个寺庙的佛像啊、庙堂啊、盖的大殿呢都很庄严的，这也叫言呢，也叫言呢，那一个国家，每个国家的会议地点，或者政府的、总统的官舍，也是严呢，都是严呢。严就是庄严、严辞的意思，但是有的是气世间的庄严，有的是众生世间的庄严。其实庄严呢是无情的，众生世间的庄严呢，那就是各个不同了。每一个国家的庄严的，咱们所能见到的，如果你参观到的，看到的，那天上咱不知道了，那看他佛的智慧。同时这第四天，
第四天咱们又就咱们一个玉皇大帝了，无量世界第四天多得很呢，无穷无尽的了，无穷无尽的这个第四天了，千百亿释迦的每一个释迦牟尼佛都有个都有他的这个一天一天的二十八颂天的。七世间的庄严，现在咱们七世间的庄严不大庄严了，挖的乱七八糟了，对，把地球掏的掏的简直已经不但不庄严了嘛，而且快损坏了，那七世间就不庄严了，供应的水无常，地震次数频多，天灾人祸，四时四序。整个的这个地球思绪不断持续发展了，咱的春夏秋冬也靠不住了，这二十四个节气现在不灵了，因为这地球变化，南气地的 地南思绪，地下水思绪，都是思绪了，但是用佛经来说，说这些变化是自然的，随众生业，众生业，你的业转，你所依报也转，你正报失去，依报自然失去，现在以什么为美丽呢？反常。反常，大家如果看电视吧，特别在女众表现特别反常，对，过去叫长带好多珠宝带好多，变了，变了，一切在变化，但是它有个不变的，不变的，咱们就不随缘不变，对，宗教不论哪个宗教，宗教徒天主教和耶稣教和伊斯兰教也好，他这个信仰的他的服侍他的庄严，对，都有不同，因为众生有种种类，拿海的形容吧，现在的众生的世间的庄严完全不同，现在咱们讲这个世间的庄严，众生的庄严，它是以威德来说的，众生的庄严是什么严呢？各具无量法门的庄严，现在这个隐了，特别咱在那隐显具成门，隐的显现的，它好的隐了，坏的现了，如果世界成就的好的时候，众生福报大的时候，它好的现坏的隐，现在是坏的现好的隐，好事被坏事给遮住了，那坏事多好事少，那世界上它变化就很大的，说在世间观点上，现在我们这个世界进步了，能造原子弹了，毁灭性强，一刀一枪能杀死几个人呢？现在咱们说大家现在用的打仗的用的常规武器，现在的炮是什么炮，现在枪是什么枪，完全变化了，现在的枪很多了，自来水笔拿出来啪一弄，这个置你死地，随便这一个他的用品在国际上的很多种枪，那一个枪一打出去连发的时候一死死好多人，特别不可理解的现在叫诱炸弹，什么叫诱炸弹呢？炸弹把炸弹把到身上，
他人到你人众众多的时候，他就把他一难，得了就爆炸了，先炸他自己，完了才炸到别人。为什么他不要命了呢？现在很多国家怕宗教，是宗教的信徒啊，他把他生命看得淡，很淡，他报复心理。现在伊斯兰教，特别是巴勒斯坦跟以色列，他们发明的有炸弹，而且他在18岁的小姑娘，现在又发展的16岁小孩被鼓动的绑上的，谁能防备小孩啊？根本不注意到他会杀人放火吗？他到你人多地方，他一难，好家伙，一爆炸，谁教他的呀？他背后有人教他呀。这众生的业呀，众生的业，他因为这个他死了升天了，灌输他死了之后得好处，信仰。现在人家很防宗教徒，但是我们佛教啊，从我历代的传承，当我们现代没有哪个佛教徒做这些事儿呢。这叫什么？这叫现代咱们这个能算庄严吗？不算庄严了。咱们这七十坚强，其地坚固，现在地不坚固了。假使说再待10年，就按那科学家预言所说的，现在已经都实现了，已不是预言了。每一天你看呢，都有地震。发生在什么地方？有的是报道出来了，有的根本没报道出来。水，干脚水不够吃，这个多了，这干脚到了。地震，风和下雨，温暖和冷冻都失去了。该冷冻的时候它不冷冻，不该冷冻它冷冻。现在下的冰雹，那天我在美国听说有个州冰雹有好大呀，下的好大呀。假使从天空掉下来像这引擎这么大个冰雹下来，它的力量也好大，对，落到你的房子上，就是楼房30层40层也给砸到底呀，那伤害性很大的。为什么这样呢？气势间不坚固了。但是说我们是学华严经的，华严经的是这个华严经所讲七世界，其地坚固，这个既坚固不是从这个物质上建立的，是从你精神上建立的，就是我们得从心理上建立的。对，现在说众生言，众生言，它是以众海各具法门无量的威德。现在众生的业比这个威德庄严的大的多，这就隐了，不现了。所显的业呢业，天就自然界，天是指自然界说的，空气，40的风雨，咱们中国是老规矩，那24个节气，看到什么节气了就该什么着，该送了，该下种了，跟是，这古来人几千年的经验，现在那变了，失去了。但是佛教讲就深远了，说这个地球啊该坏了。或者把时节坏，现在众生业道太重了，减少到2-3节就坏了。这叫什么呢？
一切诸法都在运动当中，变异当中，不是一成不变的。佛说法就如是这样，咱们身体也在变，小变老，还不止这个了，现在病非常的多，因为你要吃嘛，你吃的里头就含着病菌，你不知道，并不知道，你饭不能不吃啊，你那饭里头种子生长出来，它就含着病毒，因为地了有了，大地有了，为了利，一些素菜大家都懂得打农药的，说我们好多我们自己种菜啊，我们不加农药啊，你不打农药，那又干又涩，看那菜也不精神，卖不到钱，打上农药去了，哈，那痕迹干啥了？啊，那猪给打上它几针，哎呀，又烦又胖，你吃去吧，没办法，这就没办法，这叫什么呢？业，到那个佛教讲那个刀兵劫的时候，长物都可以变成兵器。我说现在已经变成了，他说没有啊，说没有，化学武器是什么？化学武器都是那各种毒素制成的化学武器啊，就是他把他那个烟那个气息到哪儿去，你在那哪儿中毒啊？你能不吸烟空气吗？能避得了吗？我是讲咱们现在讲的反面，不管知道正面的华严，不知道反面的业缘，不叫业缘了，业毁了，把你这个殊胜的庄严给毁坏了，这种非常的微妙，这个业的非常微妙。我们不能脱开现实啊，无论多深的法，你把它回归你现实生活当中去，那就是微妙了，正面的微妙，反面的更微妙，说道高一尺，魔高一丈啊，你有这一尺的微妙，它那边有一丈的微妙，妙不可思议啊。这个道理你悟得了，你明白了，你要恢复您的本体的法性，你现在把你日常生活处理好，你才能恢复你的本性，这个处理不好，你怎么能恢复，你怎么能觉呀？怎么能觉？我们要说说到听到我们说生死啊，灾害啊，烦恼啊，邪知邪见呢、这不是听听啊，你要回来对照自己啊，你产生病苦，你产生烦恼，你产生这一切的相反的，你怎么对待它？问题是你有什么方法对待它？你不能随它去发生发展呢、咱们说的甚深的法，甚深的法就在你现前的生活之间呢，你起心动念之间呢。尽管我们出家好多年了，听了很多法了，你不能转变你的烦恼，你怎么解脱呀？说接受甚深的法，这无论承受个什么东西，得有个法器啊，叫器皿呐、听得很高很深很玄很妙，你用什么承受这个？你的心又脏又烂，
你这个瓶子里也没洗干净，你装什么好药去有什么用处啊？它也变成毒品了，不是这个样子吗？为什么先就三叶呀？你把你牲口一三叶洗净干干净净的，也能承受啊。那佛的圣教量，咱们是越次啊，讲《华严经》只是种个种子了，越次就是，我们就像我的老师说我，你小学都没有，你要学华严想入这甚深大乘，怎么可能嘛？事实就是这样，但是这是种远因了，不是近因了。一日华严能修行吗？对，那天苦苦恼恼的，哎呀，身病没有，心病无穷无量，说起来不管大家耐听不耐听，每人都记住的。看障耐住，障耐不住，你的冲得破，冲不破。业障每个人都是发现，随时都发现。要是看你自己认识到认识不到，认识不到就受害。受什么害呢？自己身体就把自己累住了，累住你成不了道，解脱不了。把这个身呢看得太重了，把自己看得太高大了，自己随时惭愧，惭愧心，那你身法才能得住啊。说这个屋子竟是宝贝，你进去了多少，你拿一件出来嘛，贫穷困苦哪难都解决了，你大大里头逛一转圈出来什么也没拿，那有什么用啊？信佛了，学法了，这是比较而言呢，说我们普罗寺比别的庙好，普罗寺好不但你好啊，你究竟在这住了你得到什么？每一年你自己给自己估量自己，现在有进步没进步？我断了好多烦恼，我现在增长了好多智慧。你自己也有一个小九九吧？你自己不认识别人，不认识自己吗？这叫什么？不认识自己。说这个就是讲妙，这就是非常微妙。自己控制不了自己，每个人都想成佛，成佛那个道是在前边的，你这个道是往后边去了，往左边去了，往右边去了，往左边去了，左到旁门。悟正道，走正道，这才叫妙啊！我们今天就讲到妙了。